这样，我现在咽头很痒很痒，不知不觉的要咳出来了。如果我任由它继续咳的话，这个咳嗽是放大出来，好像很难控制。我就马上运行我这个振动能量啊，气流声音的振动用意念投射到咽头痒痒的地方，要调整这个招式。其他招式，这样还没那么好，就是这个冲击的招式最好。很快，大约是5分钟之内，这个咳嗽就基本控制了。这个冲击的咳嗽，这个振动能量，这个招式就显得非常好。